要坐船吗？渡轮已经过来了。你看赖婷凯有没有看到渡轮？它要航行到那边去。渡轮会动的。然后弟弟说他发现一个船锚，很大的锚在那里。赖婷凯，那个是什么东西？很大的，转过去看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那个弟弟，你跟他讲那是什么？船锚。看一下，不知道船锚。对，不用军舰的吧？哇，不一定啊，反正什么船都可以，就是很大的船是船。那这里有真的船锚吗？有啊，他们要停都要这个东西啊。anchor， 那里是真的。听到没有 ？anchor 就是船锚。分数就淡水哦，你也不知道。对，天数淡水。你看车停上面。天是大，哎呀，停车场。天是大。